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看到你们正在用餐，请坐下，一面吃一面听。昨天道士传来几张有一些问题，在此地跟大家解答。这个悟僧呢，想请通师在网络上用越南话翻译我这个这个建议，我会告诉他。通师跟悟威、悟胜、悟行他们四个人呢，现在住在澳洲。钟默僧居士问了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问的是，念佛读经多年，认为能摄心降伏习气烦恼，原因究竟在哪里？原因呢，是在习气烦恼太重了。继续念佛，继续读经，你读经念佛的功夫还不够，要认真，要努力。如果希望早一天能收到效果，一定要依教奉行。该放下的要放下，该看破的要看破。真正能做到看破放下，就容易实现了。第二，他问的是老年痴呆症，是当今社会上严重的问题，就是佛法如何看待其因缘果报，学佛同修啊，应如何避免此症？这个问得好。每一个人都会老，谁老了得痴呆症很难说。痴呆症是什么原因呢？你问得没错，痴呆症是愚痴，这是主要的原因。那所以你要常常念佛，常常读经，你就决定不会得痴呆症。这个是真话。愚痴是一切众生与生俱来的烦恼，贪嗔痴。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贪嗔烦恼虽然猛烈，还容易断，愚痴很难断。所以断愚痴有个比喻叫藕断丝连。什么叫愚痴呢？对于事实真相不了解，这是愚痴。比如在诸法里头，真妄不能辨别，邪正不能辨别，善恶不能辨别，利害不能辨别，往往都看错了，把邪的看作正，把恶的看作善的，一切众生犯这种毛病太多太多了，何以说把恶的看作善的？自私是恶，都以为自私是善呢。损人利己是恶，还认为损人利己自己很聪明很高明，别人被我骗了，他上当了，这是愚痴。所以愚痴造作种种的恶业。一个人要真正了解宇宙人生真相，这谈何容易。这个事情只有佛清楚，只有佛明了，
真正跟佛学习的就会开智慧。佛法的目的，经论上常讲，烦恼轻，智慧长，你的功夫就得力了。真正学佛的效果应当是年年长智慧，一年比一年聪明，一年比一年烦恼少，一年比一年智慧增长，这是我们学佛功夫得力的现象。假如还是今年还是像过去年一样的愚痴，智慧没有增长，我们学佛一定出了差错，不是在理论上出了错误，就是在思想上出了错误。要把错误找出来，把错误修正过来，我们功夫就得力了。这很重要的问题，我们看到许多老和尚年老的时候都得痴呆症，细细思维原因何在，我们应当要避免。那么对老年痴呆症的人应如何实施挽救护持他们帮助他们往生，这个是我们应当要做的，那就是多多地开导他，劝导他放下，劝导他念佛的功德利益，帮助他念佛。那么在现前实在讲，对于痴呆症的老人，很多年轻人呢虽然同情怜悯，但是不愿意帮助，不愿意去照顾，那么帮助他念佛，用念佛机是最好的方法。这个是我们应当要想到，应当要照顾到。这有一个没有名字的三宝弟子提了一个问题，他说夫妻两个人，一个人学佛，一个人不学佛，这学佛的求生净土，按照无量寿经上讲的不淫欲的标准修行，可是对方他不学佛，他不理解，这样就是夫妻就不和了。可是佛在经上又讲呢，夫妇亲疏相当敬爱，这经上不是讲的矛盾吗？经说的没有矛盾，是你自己不能够圆解，解要解得圆呐。佛告诉我们，一个是自行的，一个是化他，两方面都要兼顾到。不淫欲是自行，夫妇眷属当相敬爱是化他。化他重不重要？重要啊，尤其是给整个社会造成一个佛法最好的榜样。能够劝化社会所有大众来学佛，使佛法能够推广普度众生。在这个时候，学己为人呢，一定要懂得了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一定要了解佛智戒的因缘，智戒的道理。每一条戒里面都有开戒吃饭呐，为度众生就开缘。
如果为自己，那是犯戒；为众生是开源。啊，开源当中，逐渐逐渐让他觉悟。我们现在讲机会教育，啊，让他慢慢觉悟，醒悟过来，啊，知道啊，这个财色名食睡也，地狱五条根呐，啊，世间人不懂啊，贪着啊，但是你要度化他了，你先要随顺他的贪着，然后慢慢让他觉悟，让他明了啊，太太度先生，先生度太太，都要有善巧方便啊，细细体会佛在经上讲的义趣，决定没有矛盾啊。如何处理是你的善巧方便，是你的聪明智慧。第二个问题，他是年纪已经大了，儿女成人了，遗产呢希望捐给佛教，但是家里人反对，这个是理所当然啊，这家里人认为这个财产应该留给儿女，你就恒顺众生好了吧，不要让家庭不和啊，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啊。到你儿女哪一天觉悟了，明白了，他也会对佛教有奉献啊，这样就很好啊。最重要的，家要好。学佛如果破坏家庭，那是绝大的错误。啊，中句是，这是上一次传来一个传真。这个传真我已经答复过了啊，就是广州有一位80多岁的老太太啊，她有个孙女照顾她，这个我已经说过了啊。那么我们还有一点时间啊，事出世间的所谓的圣事好事，谚语常讲好事多磨啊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嫉妒障碍就是磨，为什么现在的人招磨的事情这么多，就像你们刚才所问的老年痴呆症，为什么现在老年人痴呆症这么多，从前少？啊，50年前少，100年前更少。原因是我刚才讲过，古时候的人啊，受过教育，没有上过学，也接受过社会教育、伦理教育、道德教育，这是真实智慧。现在教育，读了大学，读了研究所，拿到博士学位了，人情世故一窍不通，没有智慧，他学的是科技，学的是能力啊，学的有聪明，但不是智慧。啊，人与人的关系，他不懂啊，不会做人。中国古人虽然没有念过书，乡下的农夫，他也懂得孝亲尊师，
看到度数人，他知道恭敬。啊，看到有苦难的人，他知道要帮助。啊，他曾经听说四海之内皆兄弟。啊，他能够友爱一切众生。现在这些教育没有了。啊，他也听说过成人之美，不成人之恶。所以没有受过学校教育，他受过社会的教育。社会有个很良好的风范，有个很良好的道德水平。中国对于大众教这个教育，古时候用什么方法呢？用戏剧。歌舞啊，所以中国自古以来，戏剧歌舞是教学的手段，目的不在娱乐，目的在教学。那孔老夫子删史书，我们今天看到的《诗经》，《诗经》是什么呢？当时各个地方的流行歌曲啊，孔老夫子收集起来，啊，凡是有与道德风化、有正面教导作用的留下来，负面作用的统统把它淘汰掉。啊，那么这些歌词里面的含义，啊，都是忠孝仁爱，信义和平。啊，所以夫子对于这些啊流行歌曲，他的取舍标准三个字：思无邪。这个标准以后影响了几千年。啊，中国古代的宋词、元曲，一直到地方的戏剧，无不是以思无邪做标准。啊，地方逢年过节、迎神赛会，一定啊要请戏班子来唱戏。啊，唱哪些戏呢？一定是一些老人来选择。那这个乡里父老啊，他们来选择，演戏就是教化了，看戏就是上课啊。啊，你看看中国的戏剧，你仔细去观察，一定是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啊，因缘果报，种善因得善果，这种观念深入民心，以这个手段来教化众生。那我们看看现代的这些歌舞，这些电视剧，科技发达，送到每一个人家庭里面电视荧幕上，这里面内容是什么？杀盗淫妄啊，天天在教啊。一个小孩从小就看这些东西，就受这东西熏习，
他将来长大了，他怎么不干杀盗淫妄？他认为干杀盗淫妄正常的，你说这怎么得了？啊，其实在早年呢，有人向方东梅先生请教。啊，美国今天是世界第一强国，我们知道，这历史告诉我们，啊，罗马也会灭亡啊。罗马当时在欧洲第一强国，太亡了。所以他们就问，美国将来要亡国，第一个因素是什么？啊，谁把美国亡掉了？方先生沉默了五分钟，开口说话了：电视。美国将来亡国的原因呢？第一个因素啊，就是电视。我们想想，他讲的话有道理啊。美国不是别人用武力把他征服啊。是他自己教育崩溃而结束了这个强权啊，这个话对我们是很深的警惕。所以一个小孩啊，智慧没有开，还在无知，说天天在渲染，怎么得了？科技是个好的工具，非常可惜没有好人在那里安排好的节目啊，提供好的教材啊。商人只顾眼前的利益，不顾强害这个少年人的心性，这个罪业早得重啊！纵然得一时的财名闻利养，转眼之间阿鼻地狱去了啊。那么诸位再细细去观察，演艺人员善终的很少啊，特别是表演也杀盗淫妄的啊，寿命都不长，都不得善终啊。我们看过很多啊，这个果报非常明显，可是许多人还不救啊。那么这个就是魔障的根源，只要我们心行不善啊，魔障真正的根源就是自私自利啊。菩提根本就是利益众生，一个人真正肯发心、肯立愿、舍己为人，为正法救助，为一切众生真舍利益，魔就不得其变，对你就无可奈何了。你只有一念自私的念头升起，魔得其变了，你就会受魔害啊。那为什么佛菩萨不受魔害？佛菩萨没有为自己啊，所以为自己这心不清净的，心地污染的，心地迷惑，没有智慧啊。啊，念念为众生呢，这个人心地不染。少烦少恼啊，他为众生，念念为众生啊。那么在此地，你们大家见到的，林木原居士
我常常跟我讲，两三点钟睡不着觉啊，他想的东西太多了，他不是为自己想啊，他为弥陀村想，为我们这些同学们想，他想的是别人的，不是想自己的事情，那是菩萨了。那希望一切众生个个得度啊，他想的是这个。那这个就是佛经是想而无想啊，那想是为众生，无想是没为自己。佛家三转法轮，李居士是做正转，现身说法啊，这我们亲眼看到的，天天跟他见面了。念念为正法救助，念念为一切众生利益，没有一念为自己，这个就是存菩萨心行菩萨道啊，最好的模范。不但在家同学应当学，出家的同学们也应当学。这样我们的精神就振奋起来了，魔也就变成护法了，不再障碍你了，也来佩服你，也来帮助你，他也想修一点功德嘛。你真干嘛，他功德就可以修了，你不肯干造罪业嘛，他就帮助你堕落嘛。啊，这个魔跟佛不同，佛是帮助人善，不帮助人堕落，魔呢善也帮助，恶也帮助啊，你善行呢他帮助你成佛，你做恶他帮助你堕地狱，他两方面都帮助，所以魔也很可爱啊，那我也很尊敬他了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啊，就讲到此地。好，大家精进念佛。